大家好，欢迎收睇古物古迹办事处画无界容无限无像古迹画赛嘅网上导赏。我是古物古迹办事处嘅 Ringo。大家见到我身后嘅呢座红砖建筑，就是古物古迹办事处嘅办公室。佢以前是一间学校嚟噶。时间去翻19世纪末，在香港住嘅外国人同佢哋嘅子女越嚟越多，尤其喺九龙呢边，对于兴建学校嘅需求就越嚟越大啦。1900年，富商何东捐咗15,000元资助香港政府喺九龙呢边兴建学校。於是政府就在彌敦道136號，即是大家現在看到的地方，興建了這間九龍嬰童學校。學校在1902年4月19日正式落成啟用。學校最初只有校長和教師，一共3個人，但學生就有大約60人，由5歲到15歲。後來學校不斷發展，更加增建操場、課室這些設施。到了1923年，學校改名做中央嬰童學校，開始改收中學生。後來因為學生越來越多，地方不夠用，學校就在1936年搬咗去何文田，之後就再改名成為今日的英皇佐治五世學校。學校遷出咗之後，尖沙咀街坊福利會就在1957年至1991年租用了呢個校舍，提供教育和門診的服務。前九龍嬰童學校是現存香港歷史最悠久、為外籍小朋友而興建的學校建築。1991年列為法定的古蹟，復修之後就變咗今日古物古蹟辦事處的辦公室。而家就等我哋由外到內認識一下呢個學校建築的特色啦。呢棟建築物是由英國著名建築師樓巴馬丹拿設計，他哋在香港的代表作仲有第二代的匯豐銀行總行大廈和香港會所等等。講翻九龍嬰童學校，是屬於維多利亞時代的紅磚建築。學校起在高台上面，由3棟紅磚屋組成，主樓基本上高1層，外牆突出的部分叫扶壁，用嚟支撐建築物。它仲有尖頂拱和置疊，可以令建築物睇起嚟高啲，增強視覺效果。是哥德式復興建築的風格，英國在100多年前的建築物很多都有差不多的設計。不過當時學校考慮到香港的氣候環境是比較潮濕和熱的，所以學校又加了很多本地的建築元素。事不宜遲，讓我們深入了解一下它的建築特色先。首先對著彌敦道這邊，你會見到一個雙合式的樓梯，在香港是比較少見的。樓梯分開兩邊，再通去同一個平台。上到嚟平台，我哋就會見到好多本地建築嘅元素啦。為咗配合香港炎熱潮濕嘅天氣，建築物有好闊嘅走廊、好高嘅樓底，仲有長方形嘅綠色百葉窗同埋金字形屋頂，可以加強通風同埋遮擋太陽。至於屋頂就選用咗中式嘅金字瓦頂，嗰陣時香港有唔少嘅西式建築都採用咗呢種金字瓦頂噶，例如香港大學嘅梅堂同埋儀禮堂。你哋第日經過都不妨留意一下。講翻成個建築嘅結構啊，大家會見到地下呢層嘅走廊由尖頂拱以突出嚟嘅扶壁支撐住，樓上嘅走廊係由膊頭形狀嘅堅形拱組成。維多利亞時代嘅建築會比較多裝飾，我哋叫呢啲做新古典主義建築風格。你哋有冇留意到呢？俾啲 tips 大家，係同顏色有關噶。為咗同紅磚作對比，好多嘅裝飾都係白色噶。例如在建築物的頂部會見到剛才提過的字疊、白色圓形窗、金字形屋頂上面的白色橫線、欄杆上面的圓洞、建築物和屋頂之間的白色天花線，以及建築物上可以見到尖頂拱的門窗。看完這間這麼漂亮有這麼多古蹟的古老學校建築，想了解多些尖沙咀的其他古蹟，記得留意古物古蹟辦事處製作的短片。拜拜。